这唯美的芦苇草怎么画？认真看，记得收藏。首先，橄榄绿加灰绿，压住拉高，压住拉高，油要多一点点，然后再开叉的笔，记住笔竖起来，你看往左边撇一点，右边撇一点，撇出它的高低，然后再下来呢，用勾线笔群青加橄榄绿，这一层要重一点。往上拉，往上拉，油要多，很多你们拉出来不流畅，就是油不够多。再下来看好，扁扁的笔，颜料只能沾在上面，棕黄加白色，撇出芦苇草的高光。然后底下这些芦苇草也要有一点暗的芦苇草，我们用橘黄加一点点土黄加紫灰，撇一点底下这些芦苇草。最后看一下我们整体效果。记得点赞、收藏、关注黄哥画画不迷路。